我就是把车卖了，我也要买这个玻璃油膜清洁刷，给你们展示一下清洁刷的效果。清水冲洗残留泡沫，清洁刷擦过的地方干净透亮不挂水。有人说茄子能去油膜，是真的吗？也有的说厨房油污泡沫可以去玻璃油膜。一直都在议论的洗洁精真的能洗干净玻璃吗？还有牙膏也拿来试试。再拿出玻璃油膜清洁刷，按压2下出泡沫，擦洗一遍玻璃。清水冲洗泡沫，玻璃清晰透亮不挂水。瓷窗遇水模糊看不清，拿出油膜清洁刷擦洗一遍玻璃。清水冲洗干净，玻璃清晰透亮不挂水。雨天后视镜挂水看不清，影响驾驶，用清洁刷擦洗一遍，表面清晰透亮不挂水。日常行车玻璃产生油膜重浆的一半，拿出油膜清洁刷擦洗一遍，启动雨刮器刮洗干净即可。视野清晰开阔，雨天玻璃不易挂水。我就是把车卖了，我也要买这个玻璃油膜清洁刷，给你们展示一下清洁刷的效果。清水冲洗残留泡沫，清洁刷擦过的地方干净透亮不挂水。